家里有洗衣机的，一定要让老公学会的维修技巧：一、洗衣机到达水位不洗涤，打开后盖板，原来是这个压力管脱落了，把它装上就可以了。二、洗衣机一边进水一边排水，维修师傅最不想告诉你的小秘密：先放倒洗衣机，拔掉挡板，拧开这个排水组件，打开检查一下，看看堵了什么在里面。三、滚筒洗衣机突然之间不能脱水了，我们只需要打开右下角这个小门，找到这个排水阀，给它拧开，然后看一下里面是不是被这个硬币或者是异物卡住了，给它清理干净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四、滚筒洗衣机打不开门怎么办？教你一招，首先用硬币打开右下侧舱门，然后排掉应急管里的水，拉住应急拉环就可以把门打开了。五、洗衣机脱水撞筒声音大，先晃动那桶看它是否松动，松动就是里面的固定螺丝松动了，拆开拨轮盘把松动的固定螺丝拧紧，这样撞筒声音大的问题就解决了。六、洗衣机只能洗涤不能甩干，可千万不要着急找人修了，拔掉电源，拧掉水管，打开上盖，用砂纸打磨一下这个门开关。七、深度清洗洗衣机，首先拔掉电源，拧开4个角固定螺丝，打开上盖，注意保护好两边的水管电线，取走平衡挡板，拧开桶固定螺丝，拿出拨轮盘，拧开那桶固定螺丝，取出内桶，可看出里面滋生了大量细菌螨虫，仔细清洗桶壁，刷洗干净。内桶清洗干净后，我们原样装回就可以。八、洗衣机出水慢怎么办？我们先关闭水龙头，拧开进水管，拔出过滤筛，这里已经被脏东西堵塞得很严重，清水冲洗干净，原样装回，水流就正常了。九、洗衣机能正常洗涤，一到脱水就报警。首先拔掉电源，关闭水阀，拧掉这2颗螺丝，拿下盖板，是这个门开关出故障，我们把它打磨一下或者换掉，就可以正常脱水了。另外，洗衣机出现这些数字，可能是这些出现故障了，建议收藏起来慢慢看。10、倒入适量的可乐，少许花露水，挤入适量洗洁精，倒入小苏打、白醋，开启洗洁模式。今天我也给我家的洗衣机洗个澡，看一下这个谁也太脏了吧。11、洗衣机老是跳舞，脱水后又自动进水，洗好的衣服还打成一团，这是离合器转换不到位，把洗衣机倒过来，找到洗衣机离合器转换拉杆，调弯到20度，让牵引器拉得更开，这样问题解决了。12、洗衣机不通电了怎么办？打开上盖，找到这个保险，换一个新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关注秋雪，学习更多小妙招。